小鳄鱼。上大脸盆，先来点主食冻干打底。我打底的是兔肉的主食冻干。口水滴我脚上了。小尖嘴今天吃火鸡大肉饼，在旁边监工，总能捞到1、2块。再配上妈妈煮的低温慢煮，今天煮的是鸵鸟肉，还有兔肝、兔心、兔肾，轻口碑。摇住，空下来，新鲜的生菜，嫩江小菜园草本，新鲜的蓝莓，加一点莓果冻干，关节生养护小关节，辅酶 Q 10，小尖嘴喝喵奶，饭后奖励小鳄鱼。今天吃小鳄鱼。哎呀，餐后再吃，好吧？先吃饭吧，先靠脖子。哎呀，主动带上小味道。太着急。好了，撸一下狗头。今天主动了，撸小狗头。走，哎呦，把三文鱼吃了。走了，快，走。那我坐下。大铲子开铲。小夹子开夹，也太大。哟，耳朵甩出来了！全部滴拉在汤里了。这只吧，撞一丢丢。小鳄鱼，他看上我手里还有一根，这是妹妹的 ，OK。妹妹今天喝完了，也吃完了，就剩几颗，1、2、3、4、5，剩几颗蓝莓。妹妹，去吧，没吃过。全自动洗碗机上线。翘臀擦嘴式满足。好啦，今天就记到这儿吧，姨们晚安。掉了一块，笑死，没了，桌子上没了。